幼稚课本第一本第6课论新娘。阮兜有娶新娘，有水无？有啊，真水，也真大汉。有穿什么衫？穿水红的短衫，也有金表仔，也有金链仔、金手指，真侪项。有坐红轎无？有啊，真热热。治水徛顶，我甲小弟徛顶。有徛好势无？有啊，你着来阮兜看新娘。